大家好，今天聊聊风暴金币如何换取这些箱子和石头吧。首先，我觉得不同的氪金程度换取的物品是不太一样的。如果你还不能打冒险12呢，我是觉得换这个风暴遗阵会好一点，因为里面有粒子也有宠物蛋。那么换不换这个宠物灵魂宝箱呢？我是觉得可以换几个吧，换5个10个，以防有时候要着急升级的话，也是可以救急的。因为一只满的宠物大概是18万战力，那么星数占比我大概算起来是在2-3万左右，所以占比不到1/6，所以我觉得还是粒子比较重要。但是呢，如果你执着要换这个星数的话，宠物也是可以的。我是觉得先换这个风暴遗阵提高你的战力，然后呢去打冒险12。当你能打冒险12的话，接下来再考虑宠物的星数，然后这边是可以直接选择你要哪一只宠物的灵魂石。那么如果你目前是不能打冒险12呢，但是你要用绿宝石升级这些石头的话，也是可以直接换取这个宠物灵魂宝箱的。因为宠物灵魂宝箱是不能用绿宝石去购买的，只能通过这种活动去换取。然后呢，像这种礼包呢是有宠物卖的，但是算起来大概只有 3.5 倍吧，很早之前算的，大概折合4倍只有 3.5 倍，那么是比较不划算的。那么你充4倍有活动，再来做这个活动是还不错的。如果你真想要的话，可以买它的宠物礼包现在是消失了。然后如果你能打冒险12的话，那么你可以开始换这个宠物灵魂宝箱，因为冒险12、13这些粒子是比较多一点的。然后呢，这些石头呢换不换呢？我正常是不换的，我直接换风暴遗阵，因为里面有粒子有宠物蛋对吧？粒子是可以直接生这些石头的，还有宠物蛋也可以直接抽宠物嘛，我是觉得比较划算。但是你有需要的话，也是可以直接购买的，不会差别太大了。如果你还打不了冒险12的话，你目前能打冒险9比如说冒险10比较难打，冒险10的这些石头有些难打的话，那你可以提前准备几颗，然后到时候再升上去，这也是一种办法。一般老号是可以比较打冒险12、13的。那么新号呢，我还是建议换取风暴遗阵。宠物灵魂宝箱可以少量的换一点点。如果是刚开的号，
也是这样的，先提高你的战力，能打冒险12、13，然后再去换取宠物，这样我觉得是比较正确的一种方法。好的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